新北新店36岁张姓男子在网络学种植大麻，并在论坛分享经验。他在室内搭设大麻温室，栽培大麻三个月，成功成株开花，但近来因缺钱花用，贩卖其中一盆大麻植株，遭警方查缉，全案依照毒品危害防治条例送办。警方调查，张男从16岁时在朋友家吸食大麻，从此染上毒瘾，曾担任家庭帮佣，帮人打扫，喂养宠物，但近来因没钱买大麻，四个月前竟在网络上查资料学种植，并在新店山区花园一路的华夏公寓栽种。张贤公称，用比特币从国外网站购买大麻种子，再买照明设备、土壤，将房间布置成大麻温室，仔细控制温湿度，刻意不让大麻长太高。栽种三个月后，盆成株15公分，均已开花。警方表示，张贤在网络论坛公开分享种植蓝莓、草莓、菠萝等品种的大麻，与网友交流栽种心得。警方网络巡逻发现，乔装买主联系张男，昨晚张男用纸箱装着一盆大麻植株赴约交易，打算赚取9000元。警方立即上前查获大麻植株，并至住处查扣植物生长灯、土壤检测仪等栽种设备，全案依照毒品危害防治条例移送法办。张贤购买栽种设备，打造大麻温室。记者萧雅娟翻社分享，张贤上网学种大麻，遭警方查缉，依毒品危害防治条例送办。记者萧雅娟摄影分享，张贤在房间中植大麻。记者萧雅娟翻社分享，张贤遭依毒品危害防治条例送办。记者萧雅娟翻社分享。